那关心蕉农到底现在价格跌到谷底情况有多惨，为什么他们欲哭无泪呢？昨天民进党立委陈明文在立法院质询的时候拿出了一串这个就是所谓一公斤一块钱的香蕉丢过去，有农委会主委陈武雄好好关心蕉农的生计。事实上呢，我们去了解哦，这个香蕉的产地价格实在太差了，连成本都是不够打平的，使得今天国民党立委也忍不住开炮了，说农委会有真的是拿子弹给敌人打我们自己的人，说这样就是农委会的专长，他们要主委好好检讨，不能够这么的不负责任。话还没说完，手上这串香蕉就扔了出去。民进党立委陈明文实在气不过，蕉农生计苦哈哈，蕉价跌到谷底，每公斤一块钱，要农民怎么活？一块钱吗？这不是一个，这个不是计划品。这个老美价钱还这还 CPO 好低价啊！不止民进党立委火大，国民党自家立委也气呼呼，农委会怎么能够眼睁睁的看着蕉价直直落，却一点办法也没有？香蕉的代志啦，地方啦，多盛产期啦，是136啦，这是千金万卡的代志啦。我即卖产地的价格实在是比，真的是比小贵败去啦，不够成本啦。抢救喋喋不休的香蕉价格真的是迫在眉睫，但农委会主委却是反应慢半拍，穿着西装打领带站在质询台上，似乎不懂蕉农满腹心酸，连国民党立委也看不下去。拿子弹给我们的敌人打我们自己的人，都是农委会的专长，你不能说你做主委都不敢不负责任嘛。农委会有没有照顾农民？农业县立委最了解。眼看选票就要流失，国会殿堂上实在急了，要农委会主委陈武雄好好检讨，否则这一场选仗怎么打下去？三立新闻综合报道。而马政府最近还大力宣传 A 法，宣称说早收清单的农产品销到中国是有显著成长的，不过呢就被外界质疑了，像是香蕉、柳丁、柠檬、火龙果等等，今年1到8月份的出口值不到100万，那么外销